科朗药业董事长不依不饶，认为 M H 应该有人为今天的闹剧负责。我们拿到了他转移公司资产的证据，还在核实。中。这，就是你核实的证据。逼邓科下台未果，现在对方要求我们给一个合理的解释。你说，这件事该怎么办？这件事情我会负责的。你会负责？你怎么负责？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能证实邓科转移资产的事情。 我给你时间，那谁给我时间啊？你最好的负责方式就是把你的辞职信放在我的桌面上。你我师徒多年，你从来没让我失望过。今天是头一次，战斗还没有结束，现在就说谁输谁赢。 太早了点儿。我听说今天的事情是一个叫将军的新人挑起来的，他似乎是林太默担保进来的。这个人我清楚，他绝对不会是林太默的人。林太默最擅长滚雪球，能把一个毫不起眼的人用成了刺儿。 能把一个微不足道的机会弄成了一个可以拿得出手的成绩，这种教训太多太多了。我给你五天时间，找出邓科的污点，这对你来说应该没问题吧？两天，两天时间，给范总一个满意的答复。 所以今天面试的原则：狼留下，羊离开。你应该知道，在投行这个圈子里，女性的比例不超过百分之二十。这份工作所需要的能力。 耐力、抗压力是很多男性都达不到的，更何况你。你是一个连眼泪都流不起的人。你说不适合就不适合，我就要成为那百分之二十。 这儿有钱啊！上车。不听老板话也算是工作失误，满三次你就可以走人了。 我在日本的时候，拜访过一位心理学大师，佐中浩二。我问他，人在快要哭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快速的止住眼泪？浩二大师告诉我，他说你如果觉得自己快哭了，就把自己想象成一头驴，眼泪很快就可以止住。为什么？驴是最不喜欢哭的动物，因为它脸太长了。 一点也不好笑。如果你真的想哭，告诉我，我提前叫救护车。唉，终于满你愿了。唯一知道你底细的我，可能真的要离开 M H 了。投行如战场，现在明白了。小蚂蚁背大锅是金融街所有投行的潜规则。 我只是没有想过会这么苦。你不配做小蚂蚁，小蚂蚁绝对不会放弃，会一直往前爬。一个没有感情的车轱辘是不会明白小蚂蚁的心酸的。将军，我是想让你离开 MH，但绝对不是以替我背锅的方式离开。你记住，在我的地盘，我不会让任何人背锅。 你,你是有新的线索了吗？暂时的撤退，不是失败。蚂蚁小姐，请继续往前爬，战斗远未结束。